这应该是全网最倒霉的猫了，只因自己摊上了一个爱作妖的铲屎官和2只喜欢运动的猪队友，从此便在倒霉的道路上越走越远。它叫小野，是一只呆头呆脑还总喜欢凑热闹的倒霉猫。这不，铲屎官在跟2只猪队友玩踢球游戏，小野就在一旁打着哈欠凑热闹。然后，随后不死心的小野在铲屎官和猪队友打乒乓球时，又在一旁凑起了热闹。然后，我说小野啊，你这也太倒霉了吧！眼看着小野这么倒霉，铲屎官便决定让小野也参与进来，领着他们打起了羽毛球。然后，看着眼前这么笨的小野，铲屎官便想着用球来训练一下小野的反应速度。于是，看来孩子这反应速度还得再练啊。为了防止小野再被压到，铲屎官便特意给他准备了东西垫着，来，一起看效果。不是，这孩子这么倒霉的吗？随后再又一次玩球时，小野便坚决不参与，找了个塑料桶就躲了起来。完了，又挨了2炮拳。我说小野啊，你的好奇心就那么强的吗？为了防止小野总受伤，铲屎官便决定单独训练一下他，想着他自己玩肯定不能受伤了。然后，这次不算，再来一次。太棒了，这次终于成功了。算了算了，还是大家一起来吧。得，这下好了，倒霉的不止小野自己了。看着大球训练的差不多了，铲屎官便决定升级难度，领着他们一起玩起了小球。然后，哎，为什么倒霉的总是我啊？你别笑。接下来是训练踢矿泉水瓶，猪队友先来。算了，重新示范一次，先让小野离远点，再让猪队友只踢向垃圾桶。这次换成小野来踢，好家伙，终于复仇成功了！完了，这下彻底 emo 了。为了给小野重拾信心，铲屎官便给小野做了一个挡板。然后，这次嚣张的小野不怕了，满脸自信的就让猪队友再来一次。这下可把小野气坏了，说什么都不玩了。于是铲屎官便决定亲自上场，给小野充当人肉护盾。然后，完了，这下孩子再也不想跟你们一起玩了，这真是倒霉到家了。